的哥哥们，我什么都能做。首先，你要采集有刺的钱麻，然后用脚把它踩碎，再抽出麻线织成衣服。织好后，就让亲人们穿上，这样他们身上的魔法就会被消除了。但是你必须记住，千万千万要记住，织完衣服以前，你绝对不能开口说一句话，要不然他们身上的魔法永远也解不了了。他们甚至还会失去生命。好，我这就去做，谢谢你们。我好想